今天终于给大家找一套哈，电梯洋房哈，1楼的，这总共5层的洋房哈。来，婶婶给我扫一下子周围环境非常的优美。好，我们再到院子里来看一看哈。你看这院子这个周围哈种了石榴树哈，多子多福，种了柿子树，事事如意哈。你看这果树呢，吃都吃不完。大家看哈，你看这果树，你看这结的多好啊！这是总共5层的洋房1楼带院。咱们再到屋里再去看一看，来婶婶走咱上屋里再看看屋里的房子装修的怎么样。婶婶，我扫一下。房子看过了，感觉怎么样？房子呢是154平，3室2厅2卫的哈，带全屋的中央空调，家具都是实木的，光装修都花了50多万。这样的房子大家喜欢吗？不光带这个60平的60、70平的这个内院，还带了周围的菜园，可以种好多果树。这样的房子大家喜欢吗？有想买1楼带院的老铁，你关注红姐带你们实地看房。